各位，我要跟你们说一件事情，我发现计划赶不上变化，我焊了很久都还没焊好，而且更何况上面还有那一大排，所以我决定把这一部影片分成上下集。那上集就是这一部影片，总之正片开始。嘿哟，各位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那个谁的手工艺，我是那个谁。我今天会用麦克风，如果没效果的话，它会是装饰，请不要介意。还记得我一分赏抽到的正宗哥吉拉版画吗？去看一下那一部影片，因为我那个片头很用心在拍，刻了很多。我想帮他做一个画框加 LED 灯，所以我拿了一张很大张的纸，要帮他画1×1的正方形，画满整张纸，因为它的大小刚好一样，然后再帮他上颜色 LED 灯。从这个版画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正宗哥吉拉的嘴巴是裂嘴，所以是觉醒形态紫色。我很喜欢正宗哥吉拉，很多影片都有讲到，比如说这个和这个。这些方格要画有点久，所以我们就进入缩时摄影。总之呢，我现在已经把铅格纸画好了。为什么说是铅格？因为我刚才数了数，总共有1300多格，每一格都是一颗 LED 灯，所以总共会有1300多颗 LED 灯。而一颗 LED 灯的价格是1块钱或2块，所以我最多会花到2300块。这可能是我本频道最贵的一个作品吧？是最贵的吗？好像是。好呢，总之我们就先来分布它的颜色，然后来告诉大家要怎么架这个架子。先按个暂停。首先拿出版画，然后把它放在铅格纸的下面，它刚好大小是一样的。然后拿出纸胶带，没错，我说纸胶带，但我拿的是电火布，因为纸胶带不见了，还要再找时间找一下。总之，我们就把4个角都拧起来。撕小块一点，这样比较不会粘在纸上。
总之这样粘好4个角了，主要是要把纸固定住。接下来拿出架子，架子看你要用什么都可以。我用的是2个玻璃片，这样放上去。我提高一点好了。OK， 这样至少可以看到比较多的部分。然后拿出光源，没错是光源，看你要用什么。把它放在下面。你们是不是有看到一些文字？我说过我是拿英文讲义来用，我讲过吗？好，我不管，好像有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对照它的图案，大致选出需要的颜色。然后我刚才去找了一下，我需要紫色、红色、黄色跟白色。然后因为要写他们的注音开头，红色和黄色会搞混，所以我就去找了英文。但我说过，我的英文国小都不到，我甚至不会颜色的英文，所以我就去找了紫色英文。突然知道，原来它念，算了，好难念。总之我看它的开头是 P， 红色是 R， 黄色是 Y， 白色是 W。搞不好这些其实我是会，但我只是忘了。好，我们就话不多说，先来标颜色，但要标很久，所以一样进入缩时摄影。好呢，总之我标完了，没错，其实还标蛮快的，3分钟多而已。那我就来跟大家讲一下，它有比较明显吗？有 ，P 就是紫色，念算了，我说不会念。R 红色 ，Y 黄色，它们2个是炸弹爆炸。P 就是正宗哥吉拉的紫色纹路，然后白色是 W， 基本上没有标的都是白色，我不可能一个一个写出来。然后我算了一下，我可能需要2500多块才能完成这个作品，所以就看看下一段是多久以后啦。虽然它是同一部影片，但我们就接着看下一段究竟什么时候会拍，几个月之后吧，我会讲出来的。OK， 那就先这样，几个月后见，拜拜。过了那么久，我终于要来继续做我的灯板了。1000多颗的白色。好呢，总之，我们来看看这个片段是什么时候拍的吧。要从很久很久以前说起，大概就是时间过得真快啊！现在已经是12月了，今天是12月19号，已经过了非常久。我们怀念那时候的时光，但时光一去不复返。我为什么突然讲一些人生大道理？算了，直接来吧。我灯板的部分打算用塑胶瓦楞板，所以我必须切出这个一样大的大小。先等我备料一下吧。OK， 等一下。OK 呢，我们先把纸压好，把4个角都画上，因为要画一模一样大的面积。然后为什么不要直接用尺？因为这一张其实不是整数，所以我觉得直接这样描会比较快。OK， 那因为这个东西真的很大，所以我现在是站着用的，然后还要顾摄影机。
顾摄影机的同时，还要注意有没有露脸。OK， 总之呢，就是这里一个角，这里一条线，这里一条线。那等一下我们也是要把它这样画1公分、1公分、1公分、1公分，一直画一直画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接着进入缩时阶段。我们可以靠缩时跳过这一切。那就等一下吧。现在画面是一片纸，好好笑。好，总之就等一下吧。总之花了很久，终于把它切下来了。然后接下来画1公分乘1公分嘛，还要再修一下边，所以我就姑且不拍出来了，不然会拍的没完没了。那接下来你们就会看到一张画好格子，然后修完边的这一块。那就接着继续吧。总之，我把这块紫色的板子上面都戳好了洞，还写了编号。等一下就是要把 LED 灯放进去，然后有些编号糊掉了，所以我还必须对照我之前写的字。幸好没有丢，我好聪明哦。好，总之我再讲解一次吧。P 就是紫色，Y 就是黄色。R 就是红色，剩下没有写的全都是白色，电灯全都在这。好，总之我们就进入缩时，直接开始吧。因为这样太容易乱掉了，所以我每擦完2排我就要焊一次，之后就是1排焊一次，1排焊一次。
之后才不会那么容易乱。所以呢，我接着就要进入焊接的时候，所以等一下就是一排焊一排焊一排焊，当然这不可能一天之内完成，所以当然会是好几段剪辑起来。总之就焊接吧。我决定焊接的部分就拍到这里，因为如果我用手机拍边这样焊，我就不能玩手机，我就会很无聊。如果你问我为什么不要认真工作，我就不要。你是想怎样？我很无聊呢。好，那总之就让我们跳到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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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。